上段节目咧，你有看到你公信上分享到几部嘅作品，几幅作品台底大家都做咧看到有演出名嘅，你讲演出名，譬如音效、音乐，你来有看到，该还有看到老坡、老鹰还有有看到嘅兵马俑系列改图。其实公信上台底大部分改图都系用动物、音。对表演从爱看信上这一本两本改画册第五读其实爱大白用翻开来看到，其实里面就有很多像系该下信上讲的像系演歌鹦鹉啊，两条图，而且颜色都非常改，你讲鲜艳、光亮、共鸣，然后强烈，是像信上讲的庞贵沙就是你知道非常改持有。台档发拍，老师我这形容词够多持有发拍台档，最重要系读第五读走的完全可能性上就是你个人你感应情感的这个完全的这个表露所以讲起来。老师，为什么很多动物？刚才公狗西给这些信上来讲，他说因为觉得动物画动物最能走在表现这个最原本的这种感觉。对，没错，给动物就不细微不造作，不油滑不油条。对，它就像我们常看那个通过世界一样物竞天择，优胜劣败。那从自古原始以来都是这么样。太古洪荒时代了，到现在的我们所看到的，不管是一对鸳鸯在水里面游啦，等等都空掉。对，就是说他们最直接跟那个情形。对，所以信上也很喜欢，你讲信上也很喜欢把你讲盖供系冇公鸡，对嘛？老师今天也有带那个盖供改图的，然后不去你改兄弟朋友来看一下，老师为什么这么好把盖供公鸡？公鸡是这样的，公鸡是一个雄赳赳气昂的东西客家里面讲呢，鸡就起鸡嘛不加鸡架，对，唔会查。公鸡不也感觉一种很绅士样很雄赳赳气昂很有这个很有雄风那种感觉啦。所以信上两幅图是黑盖构嘛，这是老师也很喜欢的作品连外国人都喜欢了，外国人那个法国人对公鸡就是一个代表男性的感觉，因为雄性，对风度翩翩那各方面的是各个公鸡的色彩要较鲜艳较鲜艳，所以就是像多描写一方面，个公鸡对人中国人对台湾人来讲都是常常看到的一个动物一个题材嘛，是哇，所以你还是ให้老师画盖供嘛，你讲公鸡，所以因为我看老师那个优法展两本书地图很多，每栋都盖供改的法图地图那个体系拱起来还是真的就是笔触动触口塞动台档很鲜艳，是老师还画鱼。鱼也是信上为观察改一种改动物像这个就鱼是没啥给现在题材都是我们日常生活常看到的，像金鱼啦，很多家庭水族馆都有养都你秀金鱼的种类也蛮多，就现在那个。跟那个都市太太啦，各方面胖嘟嘟的，就像我们这次我们的节目要福气老样福气老样胖嘟嘟的很有福态的，颜色很温暖的枫色，纯黄色、金色了都很中跟台湾人一喜欢那个什么嘛就是在水中很自然的悠游啦是这个情形。线上真景呢，因为我刚才看到老师发盖供盖布图的事情是。颜色就那个跟现在金鱼两部涂改颜色就有一个很大的这种感受，是么形容？因为金鱼这个真的非常的暖暖色系。可是老师这一幅是染鸳鸯，鸳鸯对鸳鸯没差鸳鸯戏水当然刚刚讲的就讲不光还用金鱼或公鸡或鸳鸯，但是有很多连锁。我刚才我讲的不同的色彩被分开来，比如说个公鸡，我背景是用比较亮面的，或公鸡我用背景比较暗面的。像这个鸳鸯也是一样，我有阳光下的鸳鸯在戏水，有的是在秋天在戏水，因为不同的空间环境，首先
不同的作品，而且它有内涵，它有可读性啦，它有编发。哇，所以哇啊，老师这个画展哦，是某一年用心培育系讲又含仔细走的一款了，哇，真的会。我觉得这个一款哈，这个心中会被老师的图有一种丰富的感觉，会被充满哈。所以讲到了图，来欣赏法。所以其实从艺术界创造哈，其实蛮个，因为除了你本性改这个兴趣啊，你的能力自个老师，我们说灵感灵感动宠饶啊，所以老师哈要画原住民粘土民改图，其实也是要深入百缝啊。哦，对，那完全靠想象。因为那是跟你内心的你讲你圣白改信仰起加改连接，是，所以老师其实有去花很大改实践与摆缝，怎么去了解哈？有，在原住民来讲哈，我对泰雅文明较熟，所以我看作品地方较多泰雅文明，有，因为喺咧苗栗，所以苗栗有个泰雅影响，好，有朋友伫喺做高中啦，做主任啦，哈。是够眼前，做他本来就从太太也就，他把迄个三种行啊，对一个特殊的一个文化啦，係個有興趣，又感覺很特殊，所以就會拍點照片啦，跟他們聊聊談談，在原住民的那種開朗，那種個性也很喜歡，是。所以講到了咧，是表示乜嘅咧？我主要係問先生嘅是係老師。给读给澳洲国家的一个留学转来哈，其实这个创作哈是一直不间断的，摸团体哈，所以老师也常常动给提供给厉害去旅游，譬如说线上常常要有这么多的从你看到熊平老师去拜访泰雅族啦哈，那你从动众准备得到给你的一些声音的感动啊，你的感觉，如果老师如果说想要画。老师也去非洲、东非洲，是。好，老师分享一下你的改变嘿。对，我们查个呀，总是艺术工作啊，要不断的让自己的作品有更新的内涵，跟题材嘛，养分，我们查有养分，所以因为当喜欢通分，就有在1999年左右哈，去到东非族几个国家，肯亚、坦桑尼亚、尚比亚、辛巴威。从南非回来，有20人呢，就主要看个通分。你去台湾的话呢，很多通分人看通分，大家就看关系的通分。冇错。第非族的话是，我们被动物来看，冇错。对我们的度假村，族语全部就通分。非的。环绕着我们，而且我们不能随便走，那太危险。不光台商行在面前，实在行在面前。长颈鹿对，都在我们旁边。你做买提北宫长颈鹿，因为长颈鹿真的好高。是。你提到非洲可能该长颈在你前面，真的就是好高。是这种场景就是纯然看天是 Discover 中央，跟 Discover 节目中央，去找。开着个4轮传动车嘛，去请通分，去了解通分。安布台有安布台的通分，意思有意思的通分，各个时间有不同的通分，所以可以当过瘾。哇，先生啊，你看到个在草原世界，看到你第非洲，看到按到个通分这边奔驰的时候，是，个心中个震撼，很兴奋，个震撼，非常高兴，是，真的，因为就像信上师兄信上讲的，他很天然还是讲看，你讲。一些头的拼头，长有可能看到那种太抽然的那种动物在你前面，那种真实、惊喜感亲眼，身临其境啊！真的哈，那心中那时候该东西有没有很激动？有，很激动哈！而且老师很多该片也接触到动体感烟除名。有从有名的像马赛人啊哈，我们也有到他那个部落去了解他们的生活啦，他们像加开富贵啊，全部中那个通过个牛丝啊，加奶嘛，搭配来富的，当特殊，当特殊。哇！先生啊，问一下哈，那你去也得提供立行係你一間引起吗？唔會查，那個跟立行團相關的人。師母，你一直都在家裡，這個多麼下電台沒有？講笑，哇，好棒哈！是。老師除了其實除了家下先生講嘅非洲兩個國家，老師還去了像係吐蕃，跟你講西藏。有西藏，有个巴布亚新几内亚啦，还有个南美洲啦，那个它特殊的地方啦，那种趁着年轻的时候啊，都跑这些比较偏远，后来back to
灵感的喜呀，所以讲是先显示啊些要这些地方。对，而且线上工序才会哈，聊到提凤哈，哎，你一般台顶你很少有机会去，因为那一般你讲是旅游啊去聊，比较少选按算一个特殊行程啊。好特殊，而且去到街，其实你讲去到非洲。有时候还一模一样哈，这个一模一样过呀。对呀，不是观光饭店哦，我们像那巴布亚的话呢，那个5星级饭店，其实个天门呢，跟那个铁栏杆，跟个铁丝网缠的呢，因为都怕人家来抢劫哦。而且老师，你背那个相机按抬头有吗？也没有注意呢，去到改变有样嘛哈，这听其实因为台底东东英讲去到改变，其实是。蛮危险的，不过老师那个，这就是因为艺术干嘛需要这个创作的敏感，是，所以老师会不会基本一发哇很有感觉，听音一转到看到起大概突的时间，感觉有冇恐龙嘞，立刻又修正了，是，这对您来说已经够一天动轻松改事情，很平常的事，好，所以有时候去到那种非洲国家看到那样子的东西，回来之后，那个心中的能量是不是被充满了？啊，对，不会错，充满着生命力，所以画起出来就很有冲击性，很有冲击性。是老师，这个是我个人问的，就你画公鸡有没有画公鸡？因为公鸡，你讲雄赳赳气昂昂，好盖够。老师，画动物，因为很少看到画鸟。老师，你去到非洲，很少看到老师去发狮子啊这种大型的这种。有，但是某几本发财。有个1999年，那真的就是我孤陋寡闻。哪里？排 C。那我在1999年回来以后，在台北国物纪念馆展览，那就很多的非洲题材，像比如说祈福，像比如说有一张很大张的，有4公尺多的这个作品里面，就包含了有像油猪、长颈鹿，还有非洲的它很特殊的树尾嘛，像杂一样的跟那个造型那个树尾，还有那个像大象。常常在那边磨牙齿的那个巴树，动态就神木一样安排，好大象啦，还有狮子头啊，就有八哥，还有他们的那个地犀鸟，还有那个祈福那种之类的，我都有。我相信段时间冇重要。我相信动同学可能你动动你都冇看过吼。有。好那些动物你。如果没有当一看，你讲看天气，然后讲动物频道哈，动物频道，其实有的动物你可能都没有看过。对，很特殊，很特殊。他们鸟也是很特殊，很漂亮，而且都飞在我们的旁边，就很近，唔会讲影，唔会讲影，很影会讲。是，唔会查。好，老师，那这个许多改编的这个老师，对老师来说真的是收获丰硕，感受很深。主要是先有感受。才有就创作的欲望。你有感动过，先感动，有感同，然后就有创作感欲望，然后又有灵感，然后再把它画出来。哇，这个过程呢，大家谈起来很动浪漫，其实对很多个艺术家以前动很多个事情，其实也蛮辛苦的。是还好，好，所以嘞其实我弟线上改创作不只有图哦，老师也很喜欢搞。你讲娘奶有粘土，还有一些陶瓷的作品哦，所以咧，你都了解先强理解乡亲朋友穷人先聊一下，拎杯茶，等下做咧好好咧强理解共性上咧小解就可以娘奶啦肥料的作品。